临终前，公瑾向我保举了大都督一职。我来是想听听你的看法。不知公瑾举荐何人啊？你，我，主公啊。 我和公瑾政见不一啊，没错。我也没有想到，公瑾会举荐你。人呢，真是世上最难琢磨的东西。同是公瑾，你可以说他是这世上度量最小的人，也可以说。 他是世上度量最大的人。自从胡米之交，我和公瑾相识15年了，他乍然离去，我这心里头真不知道如何是好。军中不可一日无主。 公瑾掌东吴之兵已经10几年，他走后，必须尽快择一人来掌管三军。不知主公作何打算？你可曾知道，那日在公瑾府上，我为何对你发那么大的脾气，又为何当着他的面罢了你的官吗？ 那一日，我言语过激，触怒了主公。如果几句言语就能触怒我的话，那我还凭什么继承父兄大业，统领江东呢？我那是在演戏给公瑾看。一，可以替他找回面子。 二，可以让他对你心怀歉疚。公瑾是个有恩必报、有仇必雪的性情中人，你曾大恩于他，我又让他负疚于你，这样，他必然会将大都督之职留给你。公瑾在诸将心中地位甚高，也只有他指定的大都督，才能压住众将之口。 原来，主公是有意冷我。哎，我这片苦心，也是为了东吴大业。而今放眼东吴，唯有卿能够担此大任。主公太高看鲁肃了。只是，江东诸将。 心中多属于吕蒙，我若皆此兵符，吕蒙又往何处摆放？这个你不必担心。嗯，这是什么？吕蒙写给我的书信。他在信中第一个拥戴你，继任东吴大都督之职。 看你来了，公瑾，你这辈子把我鲁肃当成了最知心的朋友，我鲁肃这辈子也把你公瑾当成了最知心的朋友。原本想你我二人携起手来。 让江东强盛起来，庇佑益昭百姓。可谁想到你就这样陷我主而去？啊！
侯江东有事，主公问谁？我鲁肃又去问谁？姑姐啊！你临终前怒视苍天，不肯闭目。鲁肃知道你真是壮志未酬啊！如果苍天能用我鲁肃之命换回你公瑾之命，我宁愿死上十回百回。公瑾呐，江东可以没有我鲁肃啊，却怎么能离得开你周公瑾呢？啊，都督，我们都还好好的活着，公瑾却已经去了，从此日月两忘，天人永隔，痛哉，痛哉啊！这就是权谋家，为治一国，就必须要有这样的脸皮。关中的公瑾，明明是因他孔明而死，可你看他现在哭得如丧考妣，好像比谁都心痛。公瑾啊，上天为何如此绝情？你是天授奇才，实无匹敌呀，赤壁一战，权杖凶猛，火烧曹操83万兵马，平定江南半壁呀，公瑾。你这一走，大汉江山顿失一柱，天下何人不悲，孤又何不断肠啊！痛哉公瑾，哀哉公瑾啊！上苍无情，不让我与兄弟见上这最后的一面呢。在下两天未寐，以泪水一墨写下祭文一篇相赠，只盼你能听到，明白我心里无限的悲痛。公瑾不幸夭亡，修短孤天，人岂不伤？我心始痛，累久已伤。君岂有灵，赏我征长？吊君幼学，以教伯父，仗义疏财，
让蛇以居，调军若冠，万里蓬团，定建霸业，割据江南呐、都懂啊！公瑾，生死永别，俯首其真，明明灭灭，魂如有灵，天借我心。从此天下更无知音，呜呼痛哉！夫为上下，公瑾啊，公瑾啊，公瑾啊，为何不让我与你见最后一面呢、啊，公瑾啊？孔明啊，公瑾已走，还请节哀吧。子敬兄，我来迟一步，公瑾一去，我痛失一只鹰啊。公瑾泉下有知，一定会感激先生这份情谊的。这里雕刻太多，一时也来不及搭帐篷，还请先生到在下的船上将卸用餐，待我忙罢眼前之事，再和先生共叙旧谊。子敬啊，你现在已是大都督，这样岂不扰你操持军务啊？我想只要你我开城相见，好好的谈上一谈，这便是军务了，你说对吗？遵命。嘿，刚才是谁在那胡说八道啊？赤壁之战，谁说全仗着周瑜之谋了？周瑜又有何谋略了？关中此人伎俩狭小，难成大事。虽然也号称一代名将，打的败仗也有一箩筐。赤壁之战他有何功劳？哪来的狂徒在这里胡说八道？我一刀剁了你！孔夫，你没有看见此人在发酒疯吗？且撵他出去吧。来人呐，把他给轰出去！诺。哎，你们这是干什么呀？啊！再怎么说我也是来吊孝的，连口酒都不赏吗？必败，必败，全无待客之礼，更无贤谕之识，必败，必败呀，必败！子敬兄，啊，你且忙着，我就先告辞了。谢先生了，恕不远送。哦，刚才那位狂士呢？已经走了。你去跟着他，弄清楚他的落脚之处，速来报我。遵命。你看见刚才那个狂士了吗？他名庞统，字士元。看见了，大都督何意？是否要斩他纪灵？胡说！此人乃世间奇才，神龙见首不见尾。我寻他已经寻了多日了，你且前去跟踪他，看他究竟落足何处，然后即刻回来报与我知。遵命。慢点，小姐，里面请。上好的酒，上好的菜啊。
孔明，你怎么在此？世元呐，你我多年不见，今日一醉方休。孔明，把这酒拿过去。哎，你好大的胆啊！公瑾是你害杀的，你居然还敢给他吊孝？那是各为其主，我不得不为。但是跟你说句心里话，周公瑾是我最敬佩的人，他走了，我既少一劲敌，又痛失一知音啊。 这话倒也是，你们两个惺惺相惜，就像桌上这对筷子。<笑>妙玉，孔明啊，除了公瑾，你惺惺相惜的还有谁？眼前不正坐着一位吗？你说的是我。 还算你识货。10年了，足下还在待价而沽。10年算什么？我庞统生得一副好头颅，就是没有好的买主。30年我都不卖。人生能有几个30年呢？世元呐，不如你来荆州吧。我主乃当今皇叔，宽仁爱民，谦诚待世，胸怀大志，手提雄兵。你随他匡扶汉室。 定能大展宏图。刘备倒还算是个人物，就是什么？他的本钱太小，区区几万兵马而已。我可是个做大生意的人。算算算，不提那些了，饮酒。哎，世元呐，我主公孔明，你要是再劝。 我一走了之，饮酒。好，好，好。里面请，上好的酒，上好的菜啊。啊。 石原，石原，孔明劝你投效刘备，对吧？你居然派人盯着我！金山之隐，谁人不爱啊？石原，你没有答应孔明是对的。 他刘备根基短浅，兵危将寡，连脚下的荆襄都是暂借我东吴的。走，马上跟我去见我家主公。你看，我江东兵多将广，我家主公礼贤下士，一定会让你一展才学的。走，哎呀，走吧，走啊！你怎么动蛮呢你？跟我走吧，别喝了。公瑾啊，虽然性子傲了些。 可对我们孙家却真是呕心沥血，攻心灼柱啊！东吴这片江山，公瑾要占一半儿。哎，这趟我到柴桑为他下葬，总算送了他一程。可看到他留下的挂旗孤儿，我就想起自己从前受过的苦，这心里…… 真是好生难受。母亲不要太过伤心，孩儿一定照顾好公瑾的妻小。主公，太夫人，主公。
我今天遇到一位大贤才啊，在下好不容易才把他接进宫来啊。大贤才，谁？凤雏，庞统，庞士元。知道了，就是悬赏在宫颈灵前胡说八道的那个狂生吧？啊，是。太夫人是怎么知道的？ 自有人告诉我，这个狂生说，赤壁之战是他的功劳。他还说，公瑾气量狭小，自受其辱什么的，对吗？啊，那是他故作狂言，耸人听闻，以求自重啊。这我不管，公瑾是东吴的勋臣，姓庞的羞辱他，不就是羞辱东吴吗？ 任他有才，不用也罢，狂者必败。啊，母亲说的极是，这个庞统太狂倦了，啊，就依母亲的意思吧。怎么，吴侯不肯见我？世元啊，请你不要着急。我家太夫人不知道听到了什么，对你有些成见。主公碍于太夫人所言，也不能急于见你。 你且暂住几日，容我再和我家主公去说。哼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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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是吴侯的雅量，我庞统展翼可比千里的九天之凤。吴侯如此狭窄的心胸，怎么可能容得下我？哼，在下告辞了。哎，世元请留步。世元呐，我家主公和公瑾情深意笃，现在他正在悲伤之中，请世元容我两日，我再去和主公说，我家主公一定会重用先生的。子敬，你瞧瞧，天下有哪一只鸟可以在一根枝上栖上两天？何况是一只凤凰。哼！世元，世元。来人啊！大人，你知道今天前晌有谁觐见过太夫人吗？啊，一个时辰前，荆州使者孙乾带着小姐从荆州带来调礼，拜见过太夫人。这一定是诸葛亮指使的，是他让孙乾把庞统在陵前的胡言乱语都说给了太夫人听，太夫人这才大怒。我们只顾着盯着庞统，却让孙乾抄了后路，真是可恨！快去，派人截住庞统，别让他走了。遵命。否则天下奇才，
就真的要归刘备了。哟，先生，请问你上哪儿啊？拿着，开船，去往荆州。你疯了？这一没钱，想上荆州？这……那你想要多少？至少得10枚钱吧。船家，此刻我身上只有这一枚钱，还是喝酒剩下的。你要是愿意载我去，等到了荆州，自然会有人给你100枚大钱。你要是不愿载我去，那就罢了。谁知道你这是真还是假呢？啊，那我回去。也罢，也罢，上船吧。我载你上荆州。我说船家呀，你知道吗？你比江东吴侯要识货呀！啊！开船。大人，禀大人，他不在客栈。要不，我多带一些人到城外去找找。不必了，庞统是人中之凤，凤若展翼，仙宗难觅呀。有谁又能寻得到他呢？可惜我东吴偌大之地，却不能给庞统一根可以栖身的梧桐枝啊。哎，这什么事啊，这么热闹啊。前一阵子州牧刘皇叔下令在荆州访贤问答，不少达官贵族就趁机举荐了他们的子弟为官，可是后来皇叔发现这些人并无真才实学，所以就十分恼怒，结果就免去了一批。这不，今天榜文也登出来了，说是让荆州才俊都去刺史官署应考，优者给予录用。哦，这不是一般人去的，那得有真本事啊！哎，这位大贤，在下眼神不好，请帮我瞧瞧，这主考官可是诸葛亮？啊，不是。为何不是他？啊，这诸葛亮是出自南阳，与荆州才俊多有交往，他为了避嫌，就离开荆州巡安各郡去了。哦，是这样。嗯，这些策论我都看过了，收属龙广这篇最有见地。你即刻叫他进来见我。遵命。传龙广觐见。传龙广觐见。请。在下龙广，拜见刘皇叔。龙广啊，你这篇策论不错，独有见解。主公有何吩咐？这篇文章真的是他写的吗？是。主公，龙广才识不错，但相貌太过丑陋，若委以重任，恐怕又是汉官威仪。依在下之见，
怎么？主公，龙广虽有才学，但是不知是否有治国之才，不如先让他做个县令，看看是否有真才实学，如果有真学问，再重用也不迟。好，你是主考官，就按你的意思办，让龙广先生出任耒阳县令。遵命。主公敕封你为耒阳县令。将军好剑法呀！武将不歇弓马，文臣不废政务，天下方安呐。嗯。哎，公友啊，前些日子选出来那些贤才都发下去任职了吗？啊，都发下去了。这批才俊发到各县任职，大多都能胜任。只是那个龙广。龙广。哦，我想起来了，就是那个文章写得很好的丑生。哎，就是他怎么了？他到耒阳之后，不理政事，终日饮酒为乐，一应钱粮都不理会。哎，郡县两级多有非议啊！这树儒连敢乱我法度！大哥，让我去一趟耒阳县，去查查这混棍。你去？啊，我不行吗？想当初，俺鞭打督邮的时候，最恨的就是这号主啊！行了，不用你去。大哥，我刚才那是跟你说笑呢啊！这趟去耒阳，俺绝不动粗的，啊！这在营里啊，憋得实在是难过啊，让我出去走走马吧。好，那你此去断不可任性胡来。哎，孙乾跟着一道去，凡事听孙乾的。哎，遵命。接着。哎呀，老孙，你看我穿这身官服，还像个当官的吧？啊，乍一看没什么区别。不过，不过什么？怎么了？啊，就是你这双手。如果你这双手要是耍起笔杆子来，那得多粗的一杆笔呀！这么粗的一杆笔，要写下一纸判状，那得用多少纸啊？是啊，这么一双大手，要捏起笔杆子来是有点困难，不过要捏也会捏得很好。哎，老孙，你这是拐着弯的取笑我吗？嗯，你这个酸文人。下官恭迎将军大驾。你们县令大人呢？龙县令他。怎么了？禀将军，龙县令到任至今已经百日有余，县中大小事皆弃如敝履，不加理论。你嘀咕什么呢？啊，照直白的说。禀将军，龙县令他醉乡里面呢。啊，这都什么时辰了，太阳都多老高了还睡着呢？哼，去。哼，升堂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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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做什么？不知道。升堂。刚才是谁在嘀咕？我。你是何人？我乃张飞是也。哦。你就是那个长坂坡一声断喝，吓退80万曹军的张飞呀！你也知道爷的威名，我来问你，我大哥把这一线百姓交给于你，你怎敢如此荒废政事啊？哼！将军说我荒废政事，请问将军，我荒废了哪些事？你到县百日，天天买醉。这还不是荒废政事吗？区区百里小县，有多少公事儿？将军稍坐，待我发落就是。这位大人，
请你给我让个座。将军占了我的座，我这个县令总得有地方批公文呐。你，哼，来呀，有何公文，通通拿来。快快快，全部呈上来。这是郡上征召劳役的公文。在哪？这是征粮的簿子，需核算后上呈郡守大人。一共需征多少？各驴加起来一共是12746担。错了，一共是12753担7斗。不是吧？不是。那你们就拿算筹好好算算，算算。管军，快快快快快点！前殿521担4斗，中旅652担4升，百日公文，半日你就批完了？哼，这有何难？你们算完了没有？算完了，算完了。多少？一共是12753石7斗。禀将军，龙县令方才算得不错。哦，这么大的一笔账，你过目一遍就心算出结果了？就连曹操、孙权等辈，我都视为掌上玩物，区区百里小县，有何难人的事儿？哎呀，先生大才，义德失敬了，请先生这就随我回荆州面见主公。不必了。我闲云散鹤惯了，在这里急流了百日，已经倦了，该走了。慢着，走？你走了，我如何向大哥交代啊？来呀！在。看住这个官署，不许一人进出。诺。你，孙大人，你这就随我回荆州报与主公知晓。好，好。竟有如此奇人！嗯。哎呦，我真是不该呀，不该以貌取人。快，备马，我要去耒阳。主公，夫人已备好了酒宴，等着你去赏月呢。你去跟夫人说一声，就是我有要事需出城一趟。啊，大哥，嫂子可是个有脾气的人，我看还是等赏完月再去吧。哎呀，月亮可以一年赏多少回，可如此大贤一旦失去，就再也寻不回了。快走。夫人让我禀告主公，阿斗病了，请主公回去。阿斗病了，让他请医官照应就是了。大哥，只怕是嫂子生气了。不用管他，去耒阳要紧。走，这。好的。